水果一样，早餐最喜欢来点这种古早味糕点，尤其是每一天新鲜现烤的。听说很多人为了他们这些而来。我也蛮喜欢这一家的怡寶雞絲河粉，滑滑的河粉加上鲜甜的汤头，他们还有上蝦和老虎蝦的雞絲河粉。早餐不懂吃什么，早餐不懂哪里找，我 YC 今天又来到达曼迪沙的一叉高高，带你们找怡寶美食，走。咖喱河粉，我另外还有加了西汉和索当，它的汤头真的是超级浓郁，它是那种我小时候在巴萨吃到的咖喱的味道，里面还有一整堆的炸肉，鸭腿云吞面，整大膏鸭腿，闻起来像药材汤，一吸就脱骨啊，很香。炸鸡腿那细了嘛，这个咖喱里面有火蓝石，直接拿来捞饭吃，酥脆的外皮，赞啊！怡寶雞絲河粉，我还有叫了一碗。是有老虎蝦的，还有一碗是上蝦的，它上面这些炸包饭也是它的精华，它的汤鲜上加鲜呢，上蝦超新鲜的。我还有点了电热卖的糕点，鸡絲豆沙、咖椰角、鴛鴦角，里面是咖椰和巴的，它全部皮都很脆，这个肉馅够甜，不会腻，一个外皮都很有层次感。辅助一枚，还有2杯饮料。早餐、午餐想找到怡寶的味道，这里有。